赤土心经，爱心上帝全能的阿爸，创造天地的主，爱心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爱着的主，佢对生命跳台，从童真母玛利亚出生，才重度比拉多人类受难，倒在十字架上，死埋葬落阴间。第三年对信灵中复发，神天筹猜全能的天父上帝的真片，将来爱对天堂公理来审判生命来死命。爱心圣灵，爱心圣友共同的教会，爱心圣徒的相同，爱心罪的赦免，爱心身体的复发，爱心永远的生命。阿门。